许七分情意，留三分欢喜，甜蜜的心意，你是我的甜蜜。你的声音又开始在发光，系上了围裙，忙碌又认真，笑容与温柔调制的心意最迷人的梦。这世界没有太多的大道理，唯有美食才不可能抛弃。闻到一丝香味就能让我的天空放晴，许七分情意，留三分欢喜，欢乐时刻幸福再添一笔。约定的花期，融化的秘密，一起创造更多上的樱桃，是樱桃啊！罗萨利亚在闪闪发光。可可利亚妈妈知道你喜欢，特地买回来的。罗萨利亚省着点吃。没有最后那一口樱桃，就像没吃过生日蛋糕一样。啊，所以每吃一个樱桃，都像吃完了一整个生日蛋糕那么开心。好了好了，快吃吧。好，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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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！樱桃吃完了，都被莉莉亚吃完了。算了，我就知道会这样，还好我先藏了一小部分，剩下这些都是罗萨利亚的。但是你要保证每小时只吃一颗樱桃。好好好好，小孩子才会把东西一口气吃光，好吃的东西要留着慢慢吃，这才是大人的进食法则。哎，罗萨利亚怎么了？又在排练，看这样子可能是佳佳罗萨利亚特制早餐黑森林蛋糕。不就是在黑面包上放了颗樱桃，没什么不对嘛。黑森林蛋糕就是用黑色和樱桃做的，再加上很多很多糖。果然只要吃下很多很多糖，肚子就不会饿了。这样的话樱桃就够我吃一个月了。啊，樱桃的保质期好像很短，不快点吃的话就会烂掉。太难了，我的宝贝樱桃，我心太崩了。对了，可以做成樱桃酱，这样就能吃一个月了。但是果酱怎么做呢？甜甜的，所以要加糖。先给樱桃去核，撒些糖试试看。好像会吸出果汁。然后怎么办呢？樱桃要融化成樱桃酱，反正用大火煮化就对了。聪明的罗萨利亚，机灵的罗萨利亚。嘿嘿，再煮一会儿就差不多了。樱桃变成樱桃酱，也是换了种形式延续生命嘛。这样就好，只要活下去，不被扔掉就好。
若萨利亚又怎么了？还在排练吗？什么表演会用到锅子呀？嗯，啊，居然能在厨房里睡着，果然是只有笨蛋才会干的事。你真的觉得吸几口土豆蒸汽就能马上治好感冒，恢复嗅觉和味觉吗？书上说的肯定有用。莉莉亚帮我抢救下来的樱桃酱，如果我一点味道都尝不出，那就对不起。没事的，罗萨莉亚，不用和我道歉。对不起樱桃的牺牲啊！你还是快点吃药吧。我不想吃药。幸。你刚刚说的那个感冒药配方是什么？哼哼，还是要本大爷出马，黑面包配猪油大蒜，本大爷家祖传的感冒药配方，一口提神，二口醒脑，三口包治百病。我尝到樱桃酱的味道。我吃的是什么来着？果然没什么用啊，还是吃药吧。健康，不，莉莉亚还是一直睡下去吧。